迄天我拄着一只落雷，伊问我讲是安怎，大家拢讲爱坚持、爱拍拼，是要爬去佗咧？我甲伊讲，因讲的所在就是上悬、上接近天的所在。也毋过我的速度遐尔慢，我当时会当到遐咧。我想想咧，笑笑甲伊讲，我毋知呢，因为我是一只看袂到、嘛听袂到的落雷啊。歹着我的行李要来去，找一个原因，找一个意义。行过寒天，闻着花香味，找一片白云，我要问伊，天着是在啥物？找无路转去，歹着我的行李要来去，找一个原因，找一个意义。行过热天，闻着雨水味，找一只鸟仔，我要问伊。